站在自然中，感觉不到光，也感觉不到黑暗。一个我无所知的境地，散发着稀少的人物，拨开草，抚摸着地上的脚印，在一片灰色之后，睁开双眼，看见远处有一个熟悉的身影站在那里，一动不动，就像一个失去躯壳的灵魂。四周流动的气息缓缓地穿过他的身体，在冰冷的空气中不知不觉，我向他走去，我想问他我身在何处，我看见他的脸，一张毫无光泽的脸，